我觉得自然讲的好。假如说问我，怎么会开始有机会接触到，这个跟汪精卫与现代中国系列丛书的编辑的缘起啊，那可能要从几年前我还在担任，师大文学院长的时候，那么当时我因为公务之便，有几次到德国，去拜访、去签约，其中就是跟法兰克福大学汉学系有很多的互动。那这个汉学系有一位杨志怡老师，他知道我，是本身是做历史研究，就曾经透过他的媒介，就认识了汪先的外孙女，就是我们何女士。那我就因为这样呢，知道了说，何女士的父亲担任过汪先的机要秘书，也是他的女婿。那并且手边有非常多的很珍贵的手稿，不管是何先本身担任机要秘书时期的记录，或者他事后的文稿，以及他所保留的他的岳父汪先、汪精卫著作，原来都很多。那么这些著作大到足以编辑成一系列的汪精卫与近代与现代中国的丛书啊，我觉得，对我来讲，这是一个非常珍贵的，历史材料。那，我自己觉得，如果台湾，有机会来出版这样的丛书，一定是一件嘉惠学界，那么对学术界有很大贡献的一个工作。因为这样，我就开始，接洽了台湾的几个，出版单位，从中研院、近代史研究所，到本校出版中心，到几个民间的出版社。当然这个中间有许多的考量点，那最后时报出版中心愿意来出版这套丛书，我个人觉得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一方面时报在台湾有很重要的这个出版界的地位，一方面时报也确实出版过很多很重要的重量级的近代史也好，或者现代史方面的著作，比如说他也出版过石景谦，哈佛大学非常重要的历史学家的系列的作品，也出版过非常多当代的重要的政界人物或者刚离开的历史人物的著作。能够由时报来出版这个汪精卫与现代中国系列丛书，应该是再好不过。那么我个人觉得这套丛书能够出版，第一个重要意义就是保留了非常珍贵的重要的历史材料。汪先是现代中国历史中非常重要的一个历史人物，那么也许基于不同的历史情感或者历史教育的影响，对他会有不一样的评价，但是这些评价是不是公允？如果我们没有掌握完整的史料，对历史人物就进行评论是不是准确？这个我过去曾经出版一本书叫《历史与人生》，在我历史人生的第一个单元就叫青史评谁定是非。在我这个单元里面，我就一直在谈影响我们评价历史人物的因素。我所谓影响我们，其实也就是那些因素会造成我们对这些历史人物不准确的评论。那里面就包括民族主义的情感啦，或者是讯息掌握的错误啦，或者是中间二分啦，有些太过片面的评论，他只依循了这些不充分的材料，或者可能是基于一些特别的政党的立场或者特定时期的因素所造的。好比说下一个朝代在评论前一个朝代的最后皇帝，肯定都是给他完全负面评价，但这些完全负面评价有很多就不一定有道理，这个历史上我们看太多例子了。也因为这样，所以我觉得掌握历史材料，充分的给予让读者、让评论者可以有机会阅读，才是一个准确掌握历史人物、评价历史人物的重要的根本，也是最重要的方法。因此，我就觉得这个书的最重要的意义，就首先第一，它保留了汪精卫、汪先这一位非常重要的现代史里面的历史人物的历史材料；第二个呢，
因为历史评价很多地方未必公允，阅读跟汪先有关的相关的著作，有机会走到历史人物的心灵的世界，我们可以做很多的解读。好比说我在阅读汪先在为陶渊明所写的这个文集的眉批，陶渊明的文集当然 很受长期的，因为这陶渊明这个人就是一个很受注意的一个文人，古代的文人。但是汪先会选择他本身就是一个很特殊的很有意义的事情，因为很多人都知道陶渊明是不为五斗米折腰的，而这个形象这么受到这样的一个历史人物，他其实不是只有不为五斗米折腰，他更重要是他有面临很多他的那个时代的历史处境，他因应面临的困难，包括他面临的南朝刘宋的许多的问题。而汪先在给陶渊明做这个文集的眉批的时候，我觉得也透露了他很多的内心世界。好比说在他评论刘裕，我觉得这是带有威严的，他也对那个时代的同时期的很多历史人物做了评价，包括跟他一起有很多这个历史恩怨啊，包括对蒋介石先生啊，或者是对同时代很多人，他也许也透过他的文字里面的书写透露了他的一些想法。这个用古代的语言说，这个叫春秋微言大义，就他隐藏了一些想法在他为陶渊明做的眉批里面。同样的方法是出现在很多地方，就说阅读他的这些眉批可以了解，包括他是怎么样读一个书啦，怎么样走进古代一个文人啦，甚至于怎么样把自己跟古代的文人做比喻啦、自况啦，或者怎么样从中又延伸出他对当局、当代时事、当代世人的很多的理解看法。那么这个都是很重要的讯息。如果没有这些书，我们几乎没有办法很准确的去评断这样的历史人物他的心灵世界、他内心的想法、他的处境、他的遭遇，因为很多处境、很多遭遇不便与时人说，就回到古书里面去有一些寄托，那些寄托也就展现了一些想法。这些想法我觉得对以后的人、对现代的人重新理解这段历史都会很有帮助。所以我说第一个对于历史学界研究现代中国历史非常有帮助，第二个就是对于还原整个现代中国历史的发展非常的重要。尤其汪先是一个这么重要的历史人物，差不多每个人都知道，当孙中山先在北平住进这个医院已经该昏迷，他的遗嘱绝大部分都相信就是汪先起草的。他是孙中山先生身边最重要的政治的传人，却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应该有的公允的评价。他在清朝末年就非常大胆的、勇敢的去挑战清朝的政府，要比爱国心他应该也要被正面肯定才对。所以我们因为有太多对他没有完全的掌握，所以不一定准确。有这些文字对世人重建这段历史也会有很大的意义。第三个，我觉得对普遍的大众来讲，就是说汪先如果用现代语言说他是一个帅哥，他是一个非常帅的帅哥，如果用更时髦的说法说他是一个文采都非常好的大帅哥，他文采非常好，他的文笔非常好，那他又长得非常的帅。但是怎么样理解这样的一个历史人物，他经历过的从清末以来整个中国近代历史最这个惊涛骇浪、最迅速转变，然后遭遇到最多挑战的这个时期，到底怎么去看这些问题啊？我觉得可能如果透过这些著作，一定可以给他很多正面的或者是更深入的理解。那么如果说这一套书的贡献，我刚刚其实也讲了，首先保留历史人物的著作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贡献，这件事对长久的这个以后的后代来讲，了解现在的历史，所有的资料被完整的保留都非常的珍贵、非常的重要。更何况汪先是跟近代历史的发展这么息息相关的人不能因为有个别不一样的评价而完全因人废言也好，或者是忽略、刻意忽略不让他的相关的资料留下来，这个我觉得是对历史的伤害了。所以我相信这个都是非常的重要的有值得我们重视的地方。那么我个人会说这个书从史学观点来讲，这一系列的书
从历史学的观点来讲，最重要的意义也就是让一个历史人物可以应该有的位置，让他的著作可以被重视，可以被阅读，可以被理解，让我们也更贴近历史，更能够还原历史的真相。每一个人都说还原历史真相很重要，但是如果我们却刻意的去忽略了一些材料，你如何能够发现历史真相呢？所以我就说这个著作非常非常的重要。另外以这本我现在手边拿的这个狮口虎桥这个书来说，这里面保留了非常多汪先的这个著作，大家也会发现汪先的这个书法写得非常的漂亮，不止文辞优美，那个书法都写得非常的漂亮。我最近因为有一个机会邀请一个德国的学者到台湾来，非常喜欢书法，我有一次也跟他提到汪先的书法，他也觉得、这个汪先的书法也写得非常好。我想这个不管怎么样如果有机会去阅读这一系列的丛书我相信对理解现代历史是很重要的，而且也让大家觉得历史没有那么遥远，其实就是通过这样阅读就可以进入这样的历史人物的世界里面。那这是我对这些书的一些想法。